韩国成立潜艇司令部，第九战团全新升级，貌不惊人的机构改革为何成为媒体关注的焦点，表明了韩国海军对这一块的重视程度已经达到了相当高的一个程度。奥林匹亚前来助兴，巨型核潜艇现身釜山，美国海军异常动作背后究竟有何深意？他会把每一分钱花在刀刃上，如果仅仅是一个场面上的事，他根本没有必要来。苍龙级加速服役 KSS3 出现雏形，韩国和日本纷纷加大发展潜艇部队，是否会引来东亚地区新一轮水下暗战？美国是以世界警察自居的，那么世界上到处出事，到处冒烟，分散了很大一部分的精力。高度机密的韩国未来核潜艇计划能否真的变成现实？东南军情即将为您播出。聚焦军事热点，追踪实时动向，用最平民视角解码最具话题性的军事迷云。大家好，这里是东南军情。近年来，韩国海军的实力得到了快速的发展，不但批量服役了多艘具备弹道导弹拦截能力的宙斯盾驱逐舰，而且还建造了一艘外形与航母十分类似的独岛号两栖攻击舰。然而在肉眼无法看清的水下，韩国海军究竟具备怎样的实力，依然是一个未曾破解的谜题。2月1日，随着潜艇司令部的成立，韩国海军的水下力量首次向人们掀开了神秘的面纱。据媒体报道，韩国海军不但装备了11艘世界上最先进的常规潜艇，而且未来还将进一步研制核潜艇。那么韩国海军为什么要打造如此强大的水下舰队？潜艇司令部的成立对于韩国海军而言究竟意味着什么？韩国距离装备国产核潜艇到底还有多远？接下来我们将请军事专家陈虎、宋中平来为您军情大揭秘。2015年2月1日，韩国庆尚南道镇海军港举行盛大仪式，庆祝潜艇司令部的成立。这标志着韩国成为继美国、日本、法国、英国和印度之后第六个成立潜艇司令部的国家。据媒体报道，当天韩国总统朴槿惠发来贺电，称潜艇是支撑国家安全的核心战略武器，希望潜艇司令部能够让韩国军队进一步壮大。实际上到目前为止，韩国海军总共拥有9艘1200吨级潜艇和3艘1800吨级潜艇，这些潜艇原先由设立在镇海港的第九潜艇战团来负责指挥。不过由于第九潜艇战团的领导机关太过复杂，因此此次特意设立潜艇司令部来作为韩国海军水下力量的唯一最高指挥机构。据媒体报道，韩国海军潜艇司令部的级别等同于第一、第二和第三舰队司令部，由海军少将指挥，平时只对海军司令部负责。除此之外，据韩国媒体报道，韩国海军还正在加紧建设济州岛的军民复合型观光港，该港一旦建成之后，韩国海军将把全部潜艇从镇海港迁至济州岛，以便规划潜艇司令部统一指挥。好，今天在演播室请到两位军事专家陈虎、宋中平参与节目的讨论，欢迎两位哈。2月初，韩国成立了一个叫潜艇司令部的机构，这个引起了媒体的高度关注。韩国海军成立潜艇司令部想干嘛？我们看一下世界其他的国家，在韩国之前呢，有5个国家有潜艇司令部。咱们看看啊，美国、英国、法国、日本、印度，这么5个国家。那么这5个国家，我们看他们的潜艇的兵力和地位，可以说都是到了相当程度了。你这一类的兵力达到一定数量之后，那么就有必要设立一个专门的管理机构，同时呢，也表明了韩国海军对这一块的重视程度已经达到了相当高的一个程度。否则的话，你没有必要搞一个专门的兵种司令部，那么你维持你的这个作战部队就可以了。首先你得重视，其次你得有一定的规模，对，才有这个条件来成立潜艇司令部。再有一个，未来的发展可能会要有一定程度的倾斜。对，我觉得除了刚才陈老师所提到的之外的话，我觉得作为韩国来看的话，他现在跟美国本身就有联合指挥的司令部。那么怎么样能够让那个指挥的效率更高，无论是日本也好，韩国也好，就是要靠他的军政军令系统相比。
因为在美军的序列里面是有潜艇司令部的，所以如果韩国也按照美国的方式，我既打造一个水面舰艇的司令部，又打造一个潜艇的司令部，至少我在进行对口交流的时候，我知道谁跟谁去交流，谁跟谁去学习去借鉴，这样的话双方才能够对称。所以潜艇司令部这样一个机构，对于韩国海军，尤其是韩国的潜艇部队来说，应该是一个全新的开始，可以这么讲啊。但是在潜艇司令部的背后，美国的态度非常重要。我们接下来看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相关的背景。韩国海军成立潜艇司令部之后，立刻成为各大媒体关注的焦点。与此同时，据朝鲜日报报道，早在韩国潜艇司令部成立前两天，1月30日，一艘美军核潜艇突然驶入韩国庆尚南道镇海军港。这艘名为奥林匹亚号的美国核潜艇的到来，更是为韩国海军潜艇司令部的成立带来了更多的猜想。奥林匹亚号是美国海军洛杉矶核潜艇的第30艘，水下排水量接近7000吨，安装有重型鱼雷、战斧式巡航导弹等先进的武器装备，曾多次参与海湾战争和伊拉克战争等实战行动。该艇于1984年11月17日加入美国海军，虽然已经服役超过30年，可以说已经是老爷级的老旧装备，但是近年来奥林匹亚号核潜艇却频频出现在镜头面前，风头不输任何刚刚服役的美国海军装备。2007年5月1日，奥林匹亚号核潜艇在日本冲绳外海与一艘渔船相撞，造成日本渔民一死两伤。2012年10月4日，他高调访问菲律宾苏比克湾，随后又与菲律宾海军在南中国海举行联合军演。而此次奥林匹亚号更是选择在韩国海军成立潜艇司令部的同时再次现身东亚，不能不让人产生联想。而据媒体报道，奥林匹亚号将在镇海港一直待到3月，并和韩国海军一起举行2次联合军演。这就在韩国成立潜艇司令部的同时，美国的一艘核潜艇到访韩国，而且还将和韩国海军举行联合军演。这是韩国海军在有意的拉美国的核潜艇做后盾呢，还是仅仅是一种巧合？我觉得首先一点的话，美国的核潜艇来到这儿肯定是有它实质性的内容，绝不会为了助兴。因为什么？美国对它的军舰的派遣，包括军事力量的投送是非常谨慎的，他会把每一分钱花在刀刃上。如果仅仅是一个场面上的事儿，他根本没有必要来，他只需要派个人来就行了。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奥林匹亚号的核潜艇它到这儿呢，主要是参加军演。我们知道，在每年的2月份、3月份，有2场关键的军演，一个叫关键决心，一个叫突厥军演。这个军演规模是非常的大，所以你看他派遣核潜艇到这儿来的话，是在打个前哨战，为即将开展的大规模的军演来做一个铺垫，来做一个技术交流。其实呢，大家一般一讲到这个韩国军方的一些举动，首先就会联想到美国人什么态度，美军是什么态度。毕竟呢，美军和韩国的军方呢，它处在一个很特殊的这样的一个关系。我想呢，一般从美国来说呢，就韩国潜艇力量的发展呢，一方面来说，它没有理由去加以阻止；另一方面呢，在一定范畴内也是乐见其成的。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现在美国的一个大的战略上的东西，就是所谓东方亚太了。现在看呢，经过这1年多的时间之后，他原定的这个重返亚太计划碰到了很多的障碍性的东西。因为呢，美国是以世界警察自居的，那么世界上到处出事儿，到处冒烟儿，分散了很大一部分的精力。实际上他的这个重返亚太现在已经悄悄地发生了一些变化和调整，也更多的他要依赖盟国的力量，盟国的力量。其实最初的规划当中也是这么讲的，但是现在看这个分量可能会越来越重，比之前的要重很多。对，就从某种意义上来讲，就韩国成立它的潜艇司令部，发展水下的力量是在为美国分担东亚地区的这个最起码是反潜的压力，是这样。但是韩国的水下力量能够承担这么重要的责任吗？短片了解一下相关的背景。2010年3月25日，韩国镇海军港。美国海军尼米兹级核动力航母华盛顿号庞大的身躯正缓缓驶向外海，
美韩两国海军即将在日本海举行一场大规模的反潜联合军演。然而舰队即将起航的时候，却意外传出三艘充当假想敌的韩国潜艇全部停航的消息。韩国潜艇意外停航，一颗小小的螺丝钉为何会导致如此严重的事故？韩国虽然是一个造船大国，但是造船大国并不等于是造舰大国。核潜艇计划再次曝光，韩国此时成立潜艇司令部，是否真的在加速打造水下核舰队？朝鲜半岛充气量就这么大点，你需要跑那么远吗？韩国建造核潜艇的绝密计划是否必须取得美国的同意？东南军情正在为您播出。2010年初，韩美两国海军派出庞大舰队在日本海举行了一场规模庞大的联合军演。这次军演原本计划以反潜为主要内容，然而不料在演习开始当天，三艘充当假想敌的韩国潜艇却意外缺席，导致不得不临时修改了演习内容。此事被朝鲜日报曝光之后，引起了韩国媒体的轩然大波。2011年5月18日，有媒体经过一年多的调查后披露，涉事的三艘潜艇全部是韩国海军最新型的214级潜艇，他们于2010年初全部因为一个致命的问题被下令停航，原因是固定舰桥甲板的螺丝咬合性差，在航行时经常松动或者折断。随后又有媒体调查发现，在2006年至2009年4年期间，韩国海军214级潜艇一号艇孙元一号20余个固定甲板的螺丝先后6次在航行时出现松动，而二号艇正地号在2009年至2010年也曾6次出现过螺丝松动或者折断的现象，三号艇安重根号也不例外，它在2009年至2010年间螺丝曾3次出现问题，其中2个松动，2个折断。这家媒体随后又指出，根据韩国海军方面的调查结果，潜艇螺丝出现问题，首先是因为韩国某生产螺丝的厂家交付的产品并未达到德国 HDW 公司的设计要求。韩国海军和现代重工按照 HDW 公司的规格更换了固定甲板的所有螺丝，但是仍然出现了松动现象。最后 ，HDW 公司的技术人员不得不亲自复函，在甲板内部再加一层钢板，并以支撑螺栓加以固定，才勉强解决了这一致命的问题。挺有意思的哈，就是韩国是一个造船大国，而且214潜艇在韩国海军当中的这个地位非常重要的，在这么重要的一个工程当中出现劣质螺丝钉这种比较乌龙的事件，您怎么来看？我估计可能大家对这个重视程度本身之前也不是太高，觉得这个地方应该是不会出毛病的地方，没想到呢，觉得不会出毛病的地方恰恰出了毛病。那么另一方面，我们要看到呢，实际上韩国潜艇发展速度是相当快的，从92年到今天的话，也不过是这个20多年，23年，对，20年冒头的时间。那么这20年冒头的时间，他一下子搞了十几条艇，而且呢，按他现在装备的就已经有2代艇了。那么这样快速的一个发展过程当中，暴露一些技术问题，我想也应该是一个正常的状况。那么这个其实呢，韩国虽然是一个造船大国，但是造船大国并不等于是造舰大国，而造舰大国又未必是造潜艇的大国。潜艇的技术应该还是很复杂，而且呢，要求还是相当。这方面陈老师有发言权。刚才陈副老师也提到，就是韩国的潜艇部队的发展速度是很快，但是他在这个时候组建潜艇司令部，要大力发展水下的这个力量，想要达到他理想的状态，好像还有一定距离。我觉得从韩国自身来看的话，他的理想确实都非常的丰满，无论是潜艇技术、航天技术，他自己给自己定了一个非常宏远的发展目标。包括航天技术，他实际上希望自己在2015年之后组建天军，但是呢，他现在罗老号运载火箭还得依靠俄罗斯购买安加拉运载火箭的发动机，这就表明他距离这个目标还有很远的路来走。包括潜艇技术实际上也是一样的。所以说以目前韩国建造潜艇的这么一个现状来看的话，214的这个螺丝钉事件可能就管控上出了一定的问题，可能后面
类似的问题可能也不能够完全的杜绝，有这样的情况。但是就在韩国频频建造世界上最先进的常规动力潜艇的同时，韩国海军还有一个更大的计划，短片了解一下。2015年1月26日，就在韩国潜艇司令部成立前两天，有媒体爆出惊人消息称，韩国目前正在筹备一个计划，打算自2020年起，在韩国近海海域部署数艘核动力潜艇。韩国最大的报纸《朝鲜日报》当天援引没有公开姓名的政府高级官员的话说，韩国海军自去年起就组织了一个由30名专家组成的研究小组，并准备在2016年之前敲定设计中的4000吨位级核动力潜艇的主体方案。然而，就在当天的这则消息见报后不久，韩国国防部随即出面予以了否认。韩国通讯社援引国防部一名负责军火发展部门官员的话说，韩国国防部的确准备研制新一代军用潜艇，但与报道所称的潜艇吨位、级别、部署时间以及动力类型均不相同。不过，韩国军方的话音未落，就有媒体指出，早在1994年，韩国就曾经萌生过建造核潜艇的念头。当时，朝鲜半岛处于核危机紧张时期，时任总统金泳三指示韩国原子能研究所科技人员建造核潜艇反应堆。同年，韩国还从俄罗斯获得核潜艇设计图，设计出核潜艇用反应堆。不过，也有媒体称，目前韩国连建造不到2000吨的常规潜艇都存在极大的技术困难，面对无论体型还是技术难度更加庞大复杂的核潜艇，更可能会心有余而力不足。在韩国海军未来的规划当中，除了造更多的这个常规潜艇以外，它是有建造核潜艇的这个规划的。但是以目前来看的话，对于韩国来说，核潜艇的这个研制或者是建造是一个还比较远的未来，还是它现在就已经有开始研制的基础？从韩国自身来看的话，它上世纪90年代就有类似的计划，而且希望把它成型，但是中间有太多的曲折的故事让它最终没有成型。为什么呢？因为朝鲜半岛充气量就这么大点，你需要跑那么远吗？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的话，这里面不得不说美国的因素。美国对于其他国家生产建造核潜艇实际上是非常的敏感，不光说你韩国，日本也是同样的道理。因为你生产核潜艇的话，你就必须面临你这个核潜艇用来干什么，你是对付朝鲜还是对付其他某些国家的目标，美国就会考虑。这个地方确实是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就是说你韩国发展常规潜艇发展很快，是因为你采用拿来主义。对，但是别人肯给你、啊、核潜艇的发展，你想通过拿来主义的方式来实现，恐怕就是相当相当的困难。而美国的脸色如何，也决定了韩国你想搞核潜艇，你搞得成，搞得成，搞得了，搞不了的问题。那么至于从美国的态度来说呢，我倾向美国不会轻易允许韩国发展核动力潜艇，因为这个东西很明显，口子不能乱开哈。对，因为这个东西是太敏感了。如果说你发展核潜艇，你要干嘛？单纯的一个攻击型核潜艇，就像宋老师讲，没有必要，而且没必要花这么大的钱搞这么一个意义有限的东西。那么，如果你要搞战略核潜艇的话，你搞战略核潜艇你要干嘛？现在是美国在东亚地区的态势，就是说呢，战略方面，哎，我给猪小弟们把伞撑起来，你们好好分头干你们自己的活。那么现在小弟们自己纷纷都打起伞来了，大伞还有用吗？你美国这个老大就做不成了。所以针对韩国要研制核潜艇这个问题，两位态度非常一致哈，就是美国可能会最起码是在把控上会把得非常严，基本上是两位都认为美国会持反对态度。但是就核潜艇本身对于韩国究竟适不适用，本身就有一个比较大的问号。来看一个短片了解一下。2012年8月30日，第三艘 KDX 三级驱逐舰西雅柳城龙号正式加入韩国海军服役，标志着韩国成为世界上拥有宙斯盾驱逐舰数量排名第6的国家。随后，韩国政府又再次宣布，将在2015年增加订购3艘宙斯盾级驱逐舰。如果消息属实，届时韩国海军将拥有6艘宙斯盾驱逐舰，排名一举提升至世界第4。不过，这些看似无比强大的宙斯盾驱逐舰，却给韩国海军带来了意料之外的尴尬。
周斯顿接连下水，超级战舰批量服役，韩国海军实力大增的同时，为何突然遭遇史无前例的尴尬局面？即使下这个响应，不愿意啊，不愿意，我不想干，不需要，那也得摁着头干、啊，你也得干。日本海自潜艇优势明显，韩国海军频频水下发力，双方针锋相对的同时，是否可能陷入旷日持久的水下暗战？现在韩国是实际占领着主导，日本在这个问题上也是闹得不可开交。未来韩国海军的水下实力真的会一举超越日本吗？东南军情正在为您播出。2012年8月30日，韩国海军 KDX 三级驱逐舰西亚柳城龙号正式服役，加入位于釜山军港的海上机动部队。与此同时，韩国海军还宣布了另外三艘宙斯盾驱逐舰的建造计划。有韩国海军人士表示， KDX 三级驱逐舰将会比日本最新型爱宕级宙斯盾驱逐舰还要先进，配备了大量导弹，打击能力非常突出，火力堪称世界第一。种种迹象表明，韩国海军对他们充满了自信和骄傲，并已经将他们看作是韩国海军走向大洋的标志。然而，韩国海军内部对是否真的有必要建造如此强大的宙斯盾驱逐舰始终存在争议。据媒体报道，截至今日，韩国海军共拥有177艘舰艇，其中包括13艘驱逐舰、9艘护卫舰、12艘潜艇、109艘轻型护卫舰和海岸巡逻艇、10艘水雷战舰艇以及24艘补给支援舰。但是在看起来如此庞大的舰队当中，真正具备强大战斗力的仅有13艘驱逐舰和12艘潜艇，这25艘军舰可以说是韩国海军全部的家底。然而，即使是这25艘先进的军舰，在面对朝鲜半岛独特的地理环境和不对称的威胁时，却感觉无处发力。而此前，韩国海军曾经多次提出建造核潜艇的计划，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而全部夭折。类似像就核潜艇也好，宙斯盾驱逐舰也好，这种看起来非常高大上、很美的装备，对韩国来说其实都有点不太适用，就有点牛刀的这个意思。但是韩国现在还是要花很大的力气往这个方向去投入，为什么？韩国透露出来发展这些东西，说明呢，韩国在心目当中还是有很强的这样的一个大国情节。嗯，韩国人是很要面子，同时呢，也是这个对未来的设想还是很宏大的，所以我们会看到他会下力气去发展一些在外人或者旁观者看来好用不上的东西，用不上的东西。那么这是一种情况。那么还有另外的一种情况，就是呢，被美国所左右，即使下次的小弟不愿意啊，不愿意，我不想干，不需要，那么也得摁着头干，你也得干。你比如说像这个宙斯盾战舰呢，实际上有点这种味道，因为呢，这个如果从朝鲜半岛的北方打过来的弹道导弹，你到跑到海上去拦截上，去拦截它的话，这个没有多大意义。反过头来呢，如果从朝鲜半岛打向美国的导弹，你在那个地方就近拦截，哎，这个的意义反倒很大。你的用途其实是在这儿的。对，从现在来看的话，韩国确实有自己的考虑。他是希望现在能够引进大量的武器装备，那我就现在赶快去模仿、去抄袭，这样的话我会形成自己的一个体系架构。实际上最典型的就是在失踪大王的这里面的话，它的发射单元比美国的提康多罗加还要多，提康多罗加有122个发射单元，它这儿达到了128个发射单元，其中80个单元是马克思幺，还有48个单元是什么？是韩国版的马克思幺，它是在消化。所以无论是韩国也好，日本也好，他们现在是属于学习期，是属于要交学费的这个时间。未来什么时候能出师，看你的这种聪明程度，看你的这种悟性，当然呢也看你这个老师愿不愿意放。因为老师明白中国的一句俗语，教会徒弟会饿死师傅。所以说韩国发展装备哈，不管是潜艇也好，宙斯盾舰也好，还是刚才提到的飞机导弹也好，他面临的这个境况，非常类似，都得看一下大哥的脸色，是什么样子，然后才能做自己的决定。不过在这个时候，韩国突然决定要成立潜艇司令部，除了刚才提到这些问题之外，还有一个非常急需解决的问题，究竟是什么？来看一个短片。
2013年10月31日，日本海上自卫队的最新一艘潜艇在神户市中央区的川崎重工工厂举行下水仪式，并命名为黑龙号。这是日本海上自卫队苍龙级潜艇的第六艘，它安装了先进的不依赖空气推进系统，水下排水量达到4200吨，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大的常规潜艇。而据媒体报道，未来日本海上自卫队还将建造3艘苍龙级潜艇，使其总数达到9艘，加上之前服役的9艘新潮级潜艇，到2018年，日本将拥有18艘世界上最为先进的常规潜艇部队，其综合战斗力远超其他国家海军。凭借着先进的潜艇力量，日本海上自卫队已经成为美国海军在东亚前沿的反潜先锋。与此同时，据媒体报道，由韩国两家大型企业大宇和现代联手打造的 KSS 三级潜艇也已经于2012年露出了其掩藏在重重迷雾之下的真实面目。 KSS 三级潜艇水下排水量超过3000吨，虽然体积比不上日本的苍龙级潜艇，但是它却有着自己的独门暗器。据媒体报道， KSS 三级潜艇计划将安装16枚射程达到500公里的玄武岩巡航导弹，使韩国潜艇具备极强的对地攻击能力。未来 KSS 三级潜艇一旦服役，无疑会成为刚成立的韩国海军潜艇司令部手中的王牌。应该说，美国在它的东亚盟友体系当中，除了我们刚才谈韩国以外啊，就其实日本的海自一直是它最为倚重的一支力量。那么你现在韩国成立潜艇司令部，那么它发展水下力量和日本会不会形成功能性的冲突？韩国跟日本确实也存在一个彼此竞争的一个问题，这个是不讳言的。为什么呢？你像韩国跟日本在独岛问题上，而且现在韩国是实际占领着独岛，日本在这个问题上也是闹得不可开交，不停地在制造一些紧张的一些态势。所以你看，为什么日本发展了这么多艘宙斯盾战舰？他就是希望能够获取未来岛屿的制空权。当然，他也引进了大量美军的 F-15，包括自己的 F-2等等这些战机，也是为了在制空权的获取上能够占到极大的优势。所以这一点跟韩国有异曲同工的地方。但是呢，作为潜艇力量这一块来看的话，目前日本跟韩国走了两个不同的体制。韩国是通过引进的方式，把德国的潜艇拿来在这儿进行自我的研制、自我的生产。日本呢是自我研制。以目前来看的话，就是韩国的这个就它的潜艇部队和日本的海自来比的话，现在目前是一个什么样的对比状况？韩国的潜艇部队呢和日本的海自相比，它是一个小字辈儿，因为它的历史很短。而日本呢，它的潜艇历史相当的悠久，而且在这个二战当中，它就有大量的运用潜艇的经验也好，教训也好。当时二战的时候，日本的潜艇是帝军，技术水平已经发展得相当好。那么这个战后经过这么几十年的发展，尽管它核潜艇上一直不让它出头，但是常规潜艇方面，日本可以说是处在世界前列。那么这是这样的一个地位，和韩国相比的话，韩国的底子相对来说就要薄得多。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呢，韩国也是不肯轻易咽下这口气。那么这个，以他现在这个打造水下力量的速度和规划来看，他至少数量上我要跟你有一拼吧，对吧？而且呢，他这个数量是一拼的时间节点，2020年之前我就要完成。我也要有18艘，而且呢，我这18艘。即使最弱的张波搞级也不用。那么这个再往前呢，我不仅要搞下一代，而且总数我还要往上。韩国潜艇司令部的建立，无疑是向东亚地区并不平静的海面上扔下了一颗石头。美国虽然是韩国的盟友，表面上支持韩国发展独立的水下力量，但是背后却处处小心提防。日本虽然早已在潜艇领域领先韩国，但是也不敢掉以轻心。三个国家之间因为潜艇司令部而上演的水下暗战，或许才刚刚开始。